这台是卡特3031最新款的哈，3031CL 哈。这台车现在已经被老铁定下来了哈，我就给他发了几张照片，连试车的视频我都没有给他发哈。这老哥很爽快哈，谢谢兄弟，万德机械666，换个钢履带上胶块哈，配置全部整高起来。欣赏一下内上，来把内上看一下，分配器的内上看一下，看一下够不够亮，绝对是精品货运了，高亮仔了。谢谢老铁。